俺们东北是个神奇又特殊的地方，让全国网友都羡慕。夏天3点半天亮，白昼极长；冬天3点半黑天，昼短夜长。可不只是我家呀，农村6月份基本都烧火炕，7、8天一掏灰就是满满2簸箕。草木灰，农家肥，这可是好玩意儿啊！这几天呢，鸡都生病，嘎好几个了，天天打针喂药，马不停蹄。把这灶坑的灰给它养鸡窝下边，好好杀个菌。养这些玩意儿，给水给料给菜，一天仅3顿喂不说，赶上病灾的真是揪心呐。网上看的辣椒根上扬一把灰，不易生病长得壮，试试这招管用不？焦虑睡不着觉的来农村走走，摸爬滚打干不完的活，晚上倒头就睡。我家园子韭菜老了，来段大娘家割点，中午包薄皮大包子吃。活着就该像夏天一样热烈滚烫淋漓。虽然东北的夏天不彻底，但草木依旧有疯长的力气，爱着毫不保留的生机，爱着无所顾忌的绿意。7经6浴只剩下食欲，和好面，醒发半个小时，掏上一把粉条子，滚炕的开水烫上，无数零零碎碎才组成了满满当当的生活。做好吃的，我是真的不怕麻烦。生活本来就很苦了，就得力所能及的让自己的舌尖和味蕾愉快一些，将生活嚼得有滋有味儿，把日子过得活色生香。往往靠的不是嘴，还要有颗浸透人间烟火的心。就这小馅儿，真的爱了。人到了一定年纪，你就会发现春风10里不如月季，余生2分看透，3分释怀，5分爱自己。你若计较，鸡毛蒜皮也能伤你；你若释怀，风风雨雨也不畏惧。今天的快乐就是这包子给的，如此简单，薄皮大馅使劲炫。冷水上锅蒸，10分钟就好。剩块面卷吧，烙几张饼，一点咱也别浪费。年轻的时候爱吃米，现在很爱吃面食，因为可以做出很多花样。就像往后的余生，我要丰富多彩的充实。最好的状态，浅浅喜，静静爱，深深懂得，淡淡释怀。来了，薄皮大馅包子出锅。哎呀妈呀，真好，晶莹剔透的，一个没漏啊！又是足足2大茶盘子，爸爸妈妈婆婆都有得分。屏幕前的你们馋了没？3个水煎包，3张饼，2茶盘子蒸包子，老粗皮蛋蘸酱菜，2块腐乳，还要啥生猛海鲜、燕窝鱼翅啊！这老爷们园子里揪个辣椒，吃出猪爪子的香。死么卡实眼，看把招财馋的，这个馅儿绝了！带我好好掰开一个馋馋你们。姐妹们记住了，粉条子、韭菜、鸡蛋、胡萝卜馅儿，好好吃的一个馅儿啊！给你们报数，我老爷们吃了5个，外加1张油饼，你老三吃了4个，我炫了仨。生活是一段旅途，有人喜欢前行，有人习惯躺平。中年46岁的我，喜欢农村小院1亩3分地的平凡生活。